道是不是欧洲派，我觉得不是的，不是欧洲派，不是欧洲派。来来了，这个是庆功。终于喽！哦，这拉力的。对，慢慢一点，慢一点。这么晚？这么快？慢一点，慢一点，慢慢的，慢慢的就好。大家好，我是台湾钓鱼社长，我是邱毅龙，今天又要来钓基钓了。社长在顾钓基店的时候，有一个叫做林猛的社员，他跟社长讲说，社长，我那一天去车城钓基钓啊，哇，价十外个呢，较高的，才起来一尾尔。他说这里的鱼很凶，我说地点在哪里？他说在一个土地公庙那边。结果我就来到屏东的车城这边，还没来之前呢，遇到很多的钓友，然后我就跟他说我要去土地公那里钓基钓，他说哦，土地公那里我知道，我以为是什么私密景点，结果是大众点，大家都知道观光点，所以社长今天来挑战看看，好不好？走 ，Go， Let's go。好，我跟他看。还没来之前啊，很多人说，社长，你如果五点以前没有到的话，就不要来。为什么？因为那根本没有地方好站。但是今天，上天眷恋我，你看，高点那里只有一个人在站而已。今天要重诱四砖三粉，四块砖虾砖三包粉，小黑撒，希望这几包今天可以立功了。
对。抓什么鱼呢？来了。啊，找到了。我不知道是老多少呀，我这不是呢，不是老多少，不是老多少。还来一个，这个是信号。哇！好干的光哦。啊。啊，这个是信号。蛮大的。看到了。不要。想不到呢，在大鹏湾的自冲跑来车程了，哦，这气场快打架了。好，黑货，来去吧。哇，土地公钓点丁尾鱼，开心。这里的刺冲都是大型的呢，很大只的呢，好大一只啊！仿生，哦，这肩颈都夹呢，上次大鹏湾吃的时候，还夹到恰恰呢，吼，真好夹呢。听说这里都是白毛雕啊，还有那个新点臭肚，可是目前还没遇到了哦。但是我要加紧加油，放生。不要动，不要动。一点，我们八点到这里，九点、十点、十一点、十二点，一点，五个小时，干了哎，就是那个刺冲两只哦，小胖手也没有咬，所以我觉得应该要换点。刚刚在来的路上呢，有一个好像有定制网，他不知道是什么定制网，它下面有个小渔港，小渔港的钓点感觉蛮漂亮的，那我们准备移过去那边，期待有好的钓况。我的这集又不能播了，我。土地公钓点，还想说是，怎么会没有人？结果是咬况不好，所以才没有人。嗯，早好出发。好了，到了，这是一个小渔港，你看一下，好小哦。这叫什么？满丰定制渔场的这个港口。那我就那边钓一下，走。
们来到小渔港的第一只鱼。你好，是啦。哦，啊，你唔捌来这钓哦？唔捌啦。啊，我常常看你在拍东，静静的吼，谢谢。啊，你今仔在要做钓？你坐来钓。啊，我来钓臭毛啊。静静的吗？哎，要打钓。啊，我呐，今仔在天气好啊。钓钓有无？有大只细只，你莫带去钓安尼呢？有影吗？遮嘛有，但是遮吼，遮我那阿婆那话拢大怪音啦。哦。你若要钓，你还在去给托水下来，帮忙助阵呀。哦，好啊。哦，这是蓝尾乌呢。哦，这蚵仔哪有人啊？未倒呢？未倒呢？哦，哎呀，我你看，哦，这蓝尾乌未倒呢？这含成神龙胆子的。等一下。拍水哈，不会疼。来。这车头啊好吃，大哥这虾钓好哩，哦，嘿，虾钓的好哩，你白记你白记，来，就是，哦，这乌鱼，哎，金杯呢，哦，厉害，好吃啊，你若讲看我，蓝尾乌，大哥呢？大哥厉害吧？啊，老系老系老。谢谢何力。好，好，吃钓了，吃钓来钓命。吃钓来钓命。啊，你今仔吃新鲜的吗？你明仔在要抓去钓吗？你也不会去多些份吗？我惊钓无呢，阿力。啊，这站遐无。嗯，啊，你等下等下。行。啊，你冰箱呢？没，等下。你冰箱啊？是啦，等下我明仔。车遐无不见了啊？等下。我在行动家，谢谢啊。哦，这不是抢到，我大尾啊。太大尾。哦，还有拉力呢。小帮手，终于喽。哦，这拉力。对，慢一点，慢一点。啊。上来了，上来了。那么往。这么快。慢一点，慢一点。慢慢的，慢慢的就好了。嗯，小帮手抽竿还蛮轻松的。目前为止还可以。可以吗？嗯，还没有浪线。有时候要浪一下呢。有，目前还可以。嗯、我不知道你绑几号子线。0.8。我刚一直问你，都不回答我，我就想说，你干嘛一直叫我慢一点，慢一点，一定有古怪。没有捞网怎么办？有了，有吗？大哥要支援我们。哦，很会跑呢。很会跑、哦。对，这不是乌鱼吧？这是乌鱼吗？上来了，上来了。这乌鱼好肥哦。还在游，还在游。上来，乌鱼。好，给它跑一下好了，放个线来游一下。跟他拼，他做鱼的时候像种地球，没有什么拉力，可是哦，一上来的时候就开始冲了。我很会跑呢，这有点像。我刚才跟你说我钓的鱼很会跑，你不信？啊，对了，很像那个，很像那个失落鱼，你知道吗？金腰炸。上来了谢谢，这只乌鱼那个大哥要不要带回去？
带回去。要不要带？带回去。好，给他带回去。今天蟹捞网的酬劳。没有关系啦。没有，我们也没有要带鱼啦。对啊，这个鱼应该是很好吃。哦，很有活力。哦，这乌鱼好大。你看。看。有没有大？嗯，今天那个蟹捞网的酬劳，不好意思哈，今天的酬劳只有一尾乌鱼而已。放哪边？放这里。好，谢谢。我钩子里面好像没有解到，因为刚断线了。好。那回去的时候如果要杀鱼要小心哈。很大只了。真的很大只哈，好玩。好啦，时间也差不多，你看太阳快要下山了，还要不要再玩？要不要再打？你要不要叫？不要，懒惰虫就不要掉了。那是蚵仔吗？蚵仔，蚵仔。好啦，那今天的节目到此结束了。喜欢我的频道，请在下面帮我按订阅，记得按订阅啊，开启小铃铛，叮咚。好，下次发片的时候，你就可以收到社长的第一手讯息，好不好？好，这里是一个非常漂亮的渔港。小鹏总今天会不会累？不会。好不好玩？好玩。好玩哦。嗯。哦，不用工作，钓鱼当然好玩啊！回去要认真工作啊！啊！大家也知道钓鱼好玩，但是还是要先认真工作再来钓鱼。规工钓鱼不是套路啦。